这是卡瓦卡瓦，新西兰一个本土植物，它的使用挺多的。这个植物也被称呼胡椒树，因为它的叶子会吃起来有点辣，吃它会给你一些有点麻、有点辣的感觉。古代毛利人会用这个治疗牙疼，我就试一下。这个有很特别的味道，我总觉得这个很像姜。吃它的叶子给我一点点辣的感觉，吃这个让我的嘴有点麻，但是我有点觉得好吃啊，可以试一下，你可以试一下这个。